欢迎收看《云端最前线》。我们今天来聊一聊国民党在这次年底的县市长大选，唯一还没有提名的地方——新竹县。本来说好要用全民调的，后来又听说不排除用征召的。到底这个提名事件簿里面翻来覆去的有什么明讯息，还有不为人知的潜规则呢？我们今天邀请一位当事人，还有一位非常支持他的好朋友来跟我们分享这个议题。当事人林维洲委员。主持人好，大家好。还有他的好朋友王玉敏王委员。主持人好，各位。讨论之前，我们先进一段相关的新闻画面。回到现场，我们今天除了棚内两位来宾之外，我们同时会跟国民党中央党部的发言人李明贤文传会的主委，以及马前总统办公室的发言人徐巧芯做电话连线，就这一题也发表他们各自的一些看法了哈。OK， 简单一个手板，新竹县长的提名变变变，在2017年的十月左右，去年十月。中常会通过，协调不成的话，我们就采取全民调。当然，协调是不成，那全民调那就做吧。OK， 到2018年的五月，外传说薛明志在过去这个联电的荣誉副董事长薛明志宣董，他找了吴敦义主席说，希望可不可以提名杨文科？杨文科是现任的新竹县副县长，过去也在科技界有一些服务的口碑了哈，做过竹科跟中科的管理局包括局长等等相关的职务。最新到2018年的5月30号，不久前，中常会通过可改民调或征召了哈，改可以用民调或征召，重点就是这个或征召了哦，这个变数就出现了哈。那争议的是，在这个中常会里面，很多新闻界报道说都是亲吴敦义的中常委所提出来意见，到底这里面有什么变数存在呢？好，那么我们直接先跟这个李明贤主委做电话连线，明贤在线上吗？文嘉哥好，各位来宾大家好。OK， 我们现场还有林维洲跟这个王玉明委员了哈。明显，今天早上我们跑线的记者哈，这个 Gary 徐正玄哈，他说目前听起来似乎中央党部弥漫着一种气氛，就是说吴敦义主席可能最后会决定征召杨文科副县长来参与新竹县县长的选情了哈。这是一个真的是一个很深的深水炸弹，而且不仅在水底爆炸，台面上应该烟消也会四射。到底这个消息您能不能够做进一步的证实？第一个就是说有关新竹县的提名，新竹县选情是相当的复杂。那今天我们在场的那个林维洲委员也在，他那相信大家都对新竹县的提名大家其实都很清楚。那为什么会到列为说最后一个县市才提名？那相对的地方的选情的整合比较困难，所以国民党中常会上礼拜三由姚江林中常委提案，然后14个中常委复议，然后提出一个临时动议，那获得中常会那全体无异议通过，也就是说排除原本的初选提名办法，就是新竹县目前不适用全民调的初选提名办法，那改授权提名小组来决定那个提名的人选所以目前有可能采取第一个征召，那第二个就是所谓的开放，那目前也没有说设定人选，或在几个人选当中也没有说确定要征召谁或提名谁，目前还在最后的协调整合当中哈。明显绝对没有所谓的口袋名单。好，明显你说绝对没有口袋的名单，你也说目前保持开放哈。那这个开放包括今天 Gary 这个徐正玄今天的报道说，船将与徐新营进行二阶段的整合。民国党主席徐新营他出生在新竹县，过去也以17万票创下我们国内所以地方的立法委员选举最高票的纪录。
了哈。那这个部分，您可不可以进一步也来帮我们做一些澄清或者说明了哈？二阶段，那你们的第一阶段到底要怎么产生？二阶段的想象是说去跟民国党的徐信，那么国民党内的第一阶段目前到底倾向征召，还是您刚才讲到开放？那开放是用什么方式来开放呢？你可不可以再做一些相关细节的补充？明显没有，今天呢，给那报道下来哦，是完全错误，绝对没有所谓的第二阶段整合的问题哦。Okay。 新竹县只要国民党完成提名，那就会送到中常会确认人选之后，就会提名。是，不论是征召或者是开放，只要确定人选，那就没有所谓的二阶段整合的问题。OK， 媒体今天的报道是错误的，捕风捉影。好，那开放，您提到开放，开放是用什么样子的方式来达到所谓开放的目的跟最后的结果？您可不可以做一点说明？开放。开放的话，就是最后还要再协调整合，就是来登记的话，那党中央的提名审查小组当然会有所根据。Okay。 根据我们几个，包括我们现在在场的维州委员，那杨文科、陈建贤几个参选的人选的条件，那所以我刚刚也讲得很清楚，第一个就有可能征召，第二个就是开放，这两个方式还没有最后确定，所以绝对没有所谓的口袋名单。OK， 明显最后再一个问题，开放包不包括过去传出来说所谓用干部座谈的方式，你认为干部座谈能够充分完整的代表新竹县普遍县民的意见吗？那它跟全民调之间比较起来，有什么民主意义上面的差别呢？明显。当然，过去我们几个县市是采取全民调的方式哈。那我们的初选办法哈，那现在在最后中常会针对新竹县提出修正，那当然也补正全民调确实有一些不足的地方。那能不能全民调就能反映真正的民意？那是不是说针对新竹县比较特殊的选情，要辅佐地方相关，从县长或乡镇长或各地的一个辅选干部，包括县议员这些相关的意见哈，所以会综合去研判，然后最后提出一个具有胜算的人选。我最后再补充一个，是，请说。吴主席的立场是这样子，我讲的，我讲这个较简单嘞，是啊，只要新竹县是阮这边的县市，阮只要若输伊，新竹县若输伊，吴主席这个主席还当得下去吗 ？OK， 所以这是重话哦，明显这是很重的话哦。伊被波地头去喊家己的卡啦 ，OK， 对他来讲就是要提一个能够胜选、具有胜选的一个人选。所以作为主席的人绝对没有口袋名单，好，他的口袋名单就是一个能打赢新竹县的人。所以如果说主席有口袋名单，就是胜选的名单哈。那个你下线前再补个问题哈，你刚才说很多地方都用全民调。新竹不太适合用全民调，全民调似乎在新竹县有点行不通，有点所谓障碍或什么，你可不可以具体说明一下这个障碍是在哪里？我觉得当然全民调是反映某一种民意哦，那做几次全民调之后，那内部当然也有去做参考，那也有问一些征询地方一些意见，你确的意见哦，我相信包括吴主席还有秘书长曾永权都有密集到新竹县。那我可以这么讲，他们最近一个月去新竹县的次数真的是非常多，所以听取了地方民意，那我相信这一些也可以补足全民的不足之处了。Okay， 那我就说数据当然是有它的参考价值，可是地方反映的意见也很重要。总归一句，我只有讲一句，如果主席认为民调可以反映提出胜选的人选，主席就会相信数据，因为主席绝对不会跟国民党的胜利开玩笑。因为只要新竹县输了，那这个主席他还有威望，还有他的未来，他还继续做得下去吗？主席不会拿自己，还有拿国民党年底的胜选做开玩笑，所以我们提名绝对是最神圣的。好 ，OK， 明显非常能量的，是明显非常谢谢你哦。也有机会我们再进一步当面再来请教你哈。好，谢谢，谢谢，谢谢，回到现场哈。这个
委员看起来脸色有点沉重了哦。OK， 很感谢您过去在这个节目哦，你豪情万志说你宣布要为你的家乡服务了哈。当然中间波折也很多了哈。上次你来，有人传说你不会讲客家话，我因为我妈妈是客家的，我讲闽客家话，给你猛哦，你立刻对答如流了哈，拍谁了哈？开你一个玩笑，说女孩我十拿九稳。只差你这一吻了哈 ，OK， 这最后一吻是最香的吻，但是某种程度也很困难的哈 ，OK， 这个早上很多意见都在我那个不太有人看的脸书了哈，我有几位老朋友常看我们节目的，一个陈元生，我们叫生哥了哈，好了，杨兄你早了哈，不是民调最高会赢的就该代表吗？国民党会输，活该。永远都是以老大大佬的喜好说了算。不过现在民党状况似乎也是不遑多让哈，我们就不管民进党哈。OK， 你现在心情怎么样？我们的记者跑线很负责了哈，绝对是不会轻彩下下来了哈。过去像 Gary 这种年轻记者哦，他应该是有所听闻的哈。那您对这个说要征召杨文科，那弃掉全民调这个相对现代民主政党经常用的所谓内部民主的工具？你同不同意？同时，刚才明显也代表主席传达了某些看法，他认为全民调不足以代表完整的新竹县的一般县民的、完整性的看法。您做一个总合性回应。我要先补充一下明显刚刚讲的，就是说上个礼拜三，中常会用临时动议通过了这个提名办法，修改了原来的正常的提名办法。那里面其实不是只有两项，他少讲了两项。他是说，原来是唯一全民调，是那改成什么四种全民调，然后开放、征召，还有一个叫礼让，四种，所以那个内容是这样啊。所以礼让就有想象空间，对对 对, 對。那开放也就是说，你们几个出来选都可以 ，OK。那你目前你心里面认为党中央可能朝哪个方向下去？你总要有个预判吧。我想大家都已经看得很清楚了，就是说准备用征召的方式，是所有的媒体都反映这样的情况。那我要讲的就是说，用临时动议通过一个新的办法，否决了已经公告半年的正常的办法，这样的法律适用其实是会被质疑。OK， 会被质疑。用临时动议是不是正常提案 ？OK， 所以这是第一个会被质疑的啊。另外就是说信赖保护的问题啦。我在去年也是在这里宣布要争取代表国民党参选新竹县长，那时候我记得差不多是十一月的时候，十月份通过的那个特别提名办法，去年十月通过的。那我们就是依据那个特别办法来准备啊。如果你那时候告诉我是要征召，那我就会朝征召的方向走。是，你知道吗？选举策略你要做全民调，跟要做征召，或是干部评鉴，或是党员投票，那当然会不一样的准备方法。对，全民调，那你要做什么？要展现你的啊论述能力，让民众最大的接受，然后你要去政见发表，而且是对谁了？不是对党员，而是对全民。全部。好，那你做的广告啦，或所有的看板都不一样嘛？你要告诉。甚至要教育选民要怎么接电话、okay ，唯一支持全民调林维洲。林维洲 ，OK， 我做了半年了，那你现在突然走了一百步，走了九十步了，是，只差一步做全民调，我们都勾选了，哈、okay ，勾选的那个民调公司都勾选完，结果、啊、然后他突然改变，那我要重新准备，要来争取征召，那对对我这个已经按照这个游戏规则走了半年的人，当然相对不公了，是是是，所以啊、会被质疑。好，你将来哈，你定的办法会不会中常会礼拜三的时候就来改一次？我只问一个问题：上个礼拜可以改，请问下个礼拜中常会如果同样的十五个人说我们再改一次，改成党员投票，而且通过，那如果照上个礼拜的结论，那当然可以改啊，同样的程序嘛，因为还没提名啊。那我们每个礼拜都在改、欸。对，我想维州委员讲出一个，怎么讲？前不久了哈，这个卡管事件了哈，闹着不是满城，是全国风雨了哈。最后你看这个事情，我们在做政治评论，我们常讲一个事情，不能做事后审查。你说管仲明选出来，原来审查的方法在那里了、啊。这个中间什么？我同意，但是未来修改新的制度，未来按照对，那你。你现在不能就说，这样不行哦，就事后审查人家说要重调完，这个很不公平哦。卡管事件，哦，因见不远，
国民党骂的比谁都凶。你有没有发现，在这次提名，你自己在做那个当初你在骂的那个人所干的行径？我是一个政治评论者，蓝绿我都等距，好，讨厌我的人很多，支持我也不少，但这就是政治评论应该要坚守的、严守的这个立场嘛，哈。您的脸书提到说，游戏进行一半还可以改规则，参加比赛还有意义吗？是我被做掉的，我知道这是一个非常沉重的抗议了，哈。我那个过去那个我们看那个雍正王朝是不是那个天下粮仓？他说得民心者得天下，得民心是什么？就靠全民调来看嘛。对，全民调就是现代科技的得民心版嘛。哦，那你现在不要这个东西，我真的是耳朵快挖烂了。那你们什么更好的方法了？哈，我真的，我不是在 A 人哦，我真的是耳朵挖烂。我想听听有没有更好方法。那个王委员，您过去就最近您过去也跟这个委员有很多支持他，我找一下，你是他的部下，我他的部下，我他的首席副书记长。您过来看一下，这个应该这个地方，你看你看，好，来来，对，你看这个，您过去跟他一起看板哈 ，OK。那刚才我们电话采访了蒋万安蒋委员了哈 ，OK， 对，为更好的新竹县去打拼了哈 ，OK， 好，那是这次啊几位啊有意。参与选举的几位国民党的同志哈 ，OK， 委员，您也在党团里面，包括像柯志恩委员也都提出说，啊，为什么不照原来制度走？对 ，OK， 您这样子会不会冒犯党中央了哈？这个我常常批评国民党跟民进党有一个最本质性的缺点，就是很像那个苏联那个共产党，那个叫什么列宁式的家父长制政党，有一个大佬，一个老大在那边。说真的，政党会有大佬，会有老大，但是这些东西都不应该是决策的核心。好，还是应该由下而上，请听真正的民意了。侯友宜常讲，民进党、国民党的败在几个关键的概念上，没有重用年轻人，就这几个字。所以想想看，为什么这次国民党遍地征召一些年轻的朋友来参与，就是什么？透过年轻的、不一样的、不正确的东西，让这个百年老店有没有一个新的机会？委员。违抗党中央 ，OK， 不是说违抗党中央。我想今天其实国民党要改变了，国民党改变成什么？国民党必须转变成是一个民主的政党。是，所谓民主的政党，就是说党内可以包容、听得下不同的意见跟声音。而且一个民主的政党很重要，就是说你要去遵守你自己所定下的游戏规则。民主的 ABC 不是这样子吗？就是说我们常常说，哎，台湾我们过去在批评很多的时事，就是说现在的蔡政府为什么乱了套？他不遵守民主，他也没有法治。那如果一个成熟的政党，照道理来讲，他的民主跟他自己所定下的规章，那他应该是要有一套让大家非常安心的游戏规则在走的。那如果以这一次的情况来看的话，你可以说一个政党，他对于2018的县市首长的布局，党主席，我觉得握有绝对的权力，他可以有一个大的战略的方针跟布局的构想，但这一套构想应该是在他所有的提名办法在确立之前，他应该就要成型了。是，也就是刚刚维州讲的，如果说今天党中央他在去年，他其实在征召的县市里面，他早就预见新竹县。这个政情诡谲多变，派系复杂，然后多方势力角力，它会是一个很复杂的选区，所以必须采用征召。国民党也不是没有征召的县市啊，但是你在去年你就定掉这一个县市应该是要用征召方，因为它太复杂了，它没有办法直接下去全民调。那如果是这样子，我觉得大家没有意见。因为那就是在你的大的战略布局里面，民进党也是这样嘛，是，就是我可以挑定几个县市，我一开始我就觉得这个必须征召，因为他情况要不要礼让，是不是当初跟柯文哲叫类似啊？对对对，因为他就是一个很特殊的情况。那这个决定的时机点，去年没有决定，然后公告了。新竹县跟台北市一样，也跟新北市一样，也跟台中市一样，它不是征召的县市。OK， 所以游戏规则已经定得很清楚，如果不是征召的县市，那协调不成。只好全民调。Okay. 我们一路上已经看到了，台北市这么多人在竞争，对不对？所以最后也办了，他们还办了政见发表会，最后丁守中胜出了，大家就全力支持他。台中江启臣跟卢秀燕也拼得非常激烈，最后而且他们的差距非常微小，0.6。照道理来讲，如果是这样子的情况。如果什么都可以推翻，当时江启臣可能说不定也可以主张说，欸，差距太小，在范围内啊，对啊，他甚至还可以这样，但其实没有，江启臣很有风度，就是说我们照着游戏规则走，然后输了0.6是输，
所以大家都接受。他现在还是卢秀燕的竞选总部的主委。是，这是我们看到国民党在这一次2018布局当中，我们按着游戏规则制度走下来之后，其实大家都看到整合的非常好。那现在唯一的例外就是新竹县，所以新竹县原本大家没有那么关注，那是因为我们自己在游戏关注，全国关注，国民党。在各县市的提名里面，你看高雄最后其实陈一鸣跟这个韩国瑜是最后也是韩国瑜出来，大家现在也都挺他。是，大家觉得在最关注的几个这个六都当中，那最后怎么是新竹县跑出来？大家不觉得有点奇怪吗？那这个奇怪就怪在说新竹县的复杂，我们现在看到了，但是应该也不是今天才会知道它很复杂，应该这个是之前可预见的事情。那既然当时没有做一个决定，现在已经照了这个游戏规则走，那中常会再突然来一个大转弯，我觉得这外界观感真的不好啊。就像刚主持人刚提到的比喻，几个人私底下也会说，哎，这个跟卡管怎么会有点像？我直觉有点像啊，有点打到自己的感觉。所以你刚刚说，是不是我们几个委员在对抗党中？其实也不是，就是说我们自己心里有一把尺，是觉得说。该怎么办就怎么办，就是这个程序正义某种程度我们是为了国民党好，是就是说其实你可以看到这几天来舆论的反应，其实已经告诉大家你这样子任意的更改游戏规则，民进党国民党本身是会受伤的，本身会变成受害者。对对，那特别是像现在主席他其实受伤颇重，就是在这个事情当中很多的批评其实都是对着他，那我们这一些中生代委只是觉得如果党中央还有考量的时间，是我们真的是认为照着原来的机制走、okay. 恐怕是对党最好也最能平息争议。是、okay. 那至于说全民调完之后看结果嘛，结果完之后再看是不是这一些党中央担心的问题真的都没有能力去排除嘛、嗯、不可能再进一步去讨论嘛、okay. 我觉得人都是可以，大家如果有一个共同目标是为了党好，是我也不相信维州委员是什么铁板一块，他应该也会很有智慧想出来到底怎么样大家全力Okay, 把力量做最大的整合，然后对党中央是最好。OK， 我是学管理的，我们管理学一个基本，像常考同学叫 slippery effect， 叫滑坡效应、嗯，就是一个例外会创造一个例外，然后最后的一路例外就一路从滑到最后这边的原则都不见了，就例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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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到不了什么通通都用例外来解决，这是最糟的状况。我们现在马上连线这个马前总统办公室的发言人徐巧芯，因为巧芯昨天也帮马前总统发表过说一段说法，说向党中央喊话，期待按照原先公布的制度走，党内初选只要按照原先公布的制度走，不要因人设事，相信就能够米平争议。那个巧芯你在线上吗？嘉哥好，玉明委员好。哎，是巧芯，麻烦您再更细节的把马总统的意志跟马前主席马前总意志跟大家做一个说明。其实马前总统他的想法是非常单纯的，就是说，我们依照国民党所建立的制度来说的话，应该是如果呢在这个选区里面初选协调不成的话，就用全民调的方式去解决。那在这一次2018年的党内初选当中呢，其实每一个县市呢几乎都是照着这样子的步调走。刚刚玉米委员也提到了，其实在台北市呢跟台中市还有高雄市这三个重点的县市，都透过这样子去米平争议。以台北来讲，其实有五位参选人要选，那也跟新竹县的数量一样是四位嘛，很多人要选。那也透过这样的方式，现在包括中小平议员等等的，他们是全力的支持丁守中。也就是说，我们透过这个党内的制度，可以很明显的看到，选情越是复杂的地方，你越是透过全民调的方式，反正你就是这个黑白就写在纸上面，谁强谁弱，数字会告诉你。所以这反而是更能够去米平争议的方式。Okay, 那马前总统他的想法很简单，就是既然党内已经有这样子一个制度了，那我们在其他的县市也都顺着这个制度走的话，那新竹县其实没有必要要有例外。所以他其实是在讲制度这件事情。是 ，OK， 好，那巧芯有没有要多补充的？昨天那个曾永权秘书长有打电话跟这个马前总统报告所谓新竹市的选情。那马前总统他跟曾永权秘书长聊过之后呢，他当然对于新竹县的选举有更多的了解。不过今天早上，也就是刚才我们一起在指南宫，那马前总统他也有受访，那他说他的态度很清楚，就是他的立场没有改变。OK， 是是是，好，非常谢谢小心的连线，我知道你非常行程很多，谢谢，拜拜，下次再当面再来请教你了哈。OK， 这个刚才巧芯一直讲说马总统关心的是制度，我想那个包括王委员你也在捍卫这个制度了哈。
我以前念过制度经济学，我本来很想修个 PhD， 但不太好修了，一直以为好像后面很困难。而且制度经济学我们常讲有两个很重要，透过制度我们可以拿到什么力量，透过制度还可以产生什么节制力量的力量，这叫听起来拗口，你仔细想想看，透过制度才能够形成力量，透过制度才能够形成什么节制力量的力量，这句话国民党跟民进党高层应该多读一读，特别介绍陈思梦老师多读一读，你是台湾少数学制度经济学的，你最近有点违背你的专业的这一些学习的内容了哈。OK， 这个我这边有一个小手板哦，这个是联合报的这个彭正芬写的了哈，他里面提到说，一旦这个破局的话，过去大家想说。地方有一个说，目前新竹县政治环境，国民党人哈选再强都没有脱党参选的本钱，大家观察了哈。若有人明知不可为，为之就着眼哈，就着眼点就不再求自己的胜，而是不让别人胜了哈。他是从一个另外一个角度去看，好，那国民党将永无宁日哈。如果能够捐弃成见，朝共同利益出发，好，善用陈建贤在地的力量，林维洲的知名度，杨文科有科技业的支持，三股力量合拢，就构成国民党。不败的铁三角，这是联合报郭正芬写的了哈。维州兄，您对这个不败的铁三角，您有期待吗？就啊，钦差公公那可怜，因为说在翻一翻那个过去新竹县的政治的分分合合，嘿，新加西看得真的会灰了哈，真的是有点很复杂，包括马总统。那个金溥聪秘书长过去都亲自下去做很多协调，那个开完会出来又变了，所以这个也很痛苦。你认为的铁三角有可能形成吗？当然了，只要游戏规则定清楚，好，所谓要如何让竞争者出现的这个游戏规则初选制度啦定清楚，其实要整合都不是那么困难的，我不是用嘴巴讲的，2016我们才选过嘛，也是有竞争啊，是2016我也参加了。党内初选也有另外一位竞争者是跟我一起竞争，也是用全民调，也是找了三家，那时候是找了三家民调公司，然后那一位呢是邱县长比较支持的 ，OK， 然后因为他们有自己的人脉关系，是这个难免哈，你看民进党也有国民党候选人出来，各自有后面支持的人，有派系也好，有什么亲戚朋友哦，以前长官部署。这个都很正常嘛，然后透过那个机制产生的候选人，2016国民党有比较好打吗？最难打的一次，最难打的一次，那个雪崩式的崩盘，不好意思，我用这个形容词了，我们也用全民调，从竞争中产生的候选人，我们也去整合所谓的铁三角，是那个铁三角都还在嘛？当初就整合哦，当时就在了嘛。比如包括那个杨文科副县长，那时候他就是副县长啊。对，陈建贤是主委哦。陈建贤副议长啊，那时候就是副议长。对对对。所以，铁三角，2016已经合作过了。是。那2018当然啦，换成选县长，第一个我要说明的就是说新竹县很特别。立委选区跟县长选区一模一样，因为我们只有一席立委，所以那个选票哈几乎一样了，只差原住民那一部分几千票是差距而已。好，我的意思就是说，2016我们可以整合，也可以用这样的公平初选产生人选，没有理由2018我们不能用这样公平的初选产生人选。整合的那些人都还在，都还在啊，就是陈建贤，包括邱立伦邱县长都在。是，那我们当然可以这样讲了，就是说这一次的竞争更激烈，五个人竞争。那因为县长的选举也竞争的比较激烈，因为这个叫做行政权，大家对于可以主导施政。然后展现自己政治抱负的这种期待会更大 ，OK， 因为那是有行政的权力，竞争比较激烈。而且新竹县是一个 promising， 是一个愿景很好的县哦。对，包括我等一下讨论一下说，在2020的立委席次会增加一席哦，有地方在少，你们是少数增加，像你们台南市。我本来讲完就是竞争比较激烈，但是那个机制如果照着程序走。整合也不会有问题，因为2016都能整合，我没有理由2018不能整合啦哈。那所以主要是因为竞争的关系。OK， 委员，竞争啊。问个问题，那你会脱党参选吗？
我的耳机一直在响，很多人都在问说啊，问一下委员会不会脱党？我知道这问题很辛辣哈，但是目前这个选项有吗？我不会脱党参选，你不会脱党 ，OK？ 到很坚定，很坚定， 定 ，OK？ 好，到8月27号哈之前，8月27号就是中选会要登记的日期，那时候才会确定说国民党政党推荐书是给谁。是，好，在那个之前，我都会尽每一份力量争取国民党的提名 ，OK？ 好，然后我也相信，好，我也相信国民党刚刚明贤主委都有提到，是。希望用各种方法，到最后一个目标就是希望哦胜选嘛。OK， 好，那到8月27号会更明确，到底谁比较能够胜选 ？OK， 那如果那个时候还是我比较可能胜选，因为这是党中央的是 的依据嘛，说希望胜选嘛。如果那时候还是我最能胜选在党内，那我很难想象党中央不。征召我 ，OK， 对，这个不然就很奇怪。Okay, 的确，因为对不对？明显在讲说，主席不会去挑一个委员的人出来算嘛，砸自己招牌嘛。那到时候8月27号情况明显了嘛？到时候如果我不是那个最会胜选的人，我一定全力辅选那个国民党最会胜选的人。OK， 所以不会脱党参选。OK， 那不会脱党参选，尊重最后对那个最能胜选的，你会全力辅选。是 OK， 好，这个。就维州委员的脸书啦，可以看得出来蛮心疼。他说：“我真的是初选制度的程序正义哈，这是国民党转型的重要一步，而我们几乎就快完成，就差那个十拿九稳的最后一稳了哈。”希望大家能够看到他这个呼吁的哈。我们今天也看到说，蒋万委员的哈，本来很支持，就是说党中央按照制度哦来推举人才的哈。那有一个报道说，他很像。打消说本来要帮你站台造势这件事情啊，我们就很好奇，今天早上就请记者打电话给那个蒋委员哈，蒋委员哈，他说了哈，他表示地方服务处有跟他说，因为蒋委员他有地缘关系，他从他爸爸从小是在新竹长大，所以当初有说是不是要去跟林志坚PK 一下了哈 ，OK， 他说服务处有跟他说，我新竹的地方基层民众表达新竹县选情比较复杂。害我们在台北没有很了解，但没有告诉我不要去办公室，都会收到各地反映的电话，但这跟有没有去辅选没有关系。当天早上有跟委员上有委员会行程安排比较紧凑，怕效果不大，也跟林维州委员说延后会去比较好，所以才暂缓去辅选。他还特别讲暂缓，没有说不去的哈，所以他还是相当挺的哈。OK， 这个委员你怎么看？这个几个朋友之间，我想你们挺不是只有朋友的情谊，我想你们也看到说一个党的制度才是流传万世的价值，一个没有制度的政党叫做帮派，对，叫做帮派。那你怎么看这件事情？你要争这个制度要争到什么地步？我觉得挺这个制度其实也是为国民党好。其实我们刚刚已经看到，包括马前总统，大家知道马前总统的个性，他向来是非常的谨慎哦。如果他不是觉得说，哎，这个有点，他觉得可能有不正义的地方啊，他是很少会这样子跳出来讲话的。那他出来讲话，我相信马前总统也只有一个目的，就是为国民党好。他认为。就是如果按照原来的全民调，最能弭平争议，也是最不会去伤害到党。Okay. 我想这个包括吴敦义主席也不会面临到这么大的一些批判的压力。那当然，你现在可以看得出来，党中央他有他的立场跟考量跟看法，他看到的是新竹的复杂，所以他就忘记了那个制度 的程序的重要。Okay. 他可能觉得说啊，这个因为太复杂了，所以呢，最好是改变一下游戏规则哈，那才可以从这么复杂的形式当中，他以为他可以很快的拍板定案。但是我觉得他可能忘了说，现在台湾社会的氛围，大家都非常讲程序正义这四个字，非常对。非常自从民进党他当时在野的时候，不断的轰国民党讲程序正义这四个字，是我们变成在野之后，我们轰他也是你完全程序正义，你要兼顾，你不要你在野的时候说一套，执政的时候做一套。我们是用这样的标准做在野党，在监督现在的执政党。那回到自己政党的时候，我觉得那同样的标准要不要适用？当然是要适用，要不然将来我们有任何的立场，在野的时候还可以那么大声去骂民进党吗？当你骂民进党的时候，人家只要回你一句说：“啊，你们自己是有多程序正义这样子。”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的本质，现在看起来真的是各有立场。我也相信刚刚李明显主委讲的话，就是说吴主席他不至于想要搬石头砸自己的脚，
就是说2018选得好，大家都知道说未来他可能要挑战2020、okay. 他可能才有那样的空间嘛。如果选都选不好的话，那可能党主席说不定就要换人做做看嘛。Okay. 所以我也不相信吴敦义主席是会想要把这一个局就是好好的局玩到输，不太可能。但是他所有的这一些考量跟因素可不可以说服人，现在就出现了困难嘛。他讲出来的理由看起来是没有说服社会大众。OK， 因为包括媒体舆论很罕见的，媒体舆论都跳出来参与他说看不下去，肯包主持人。连我都跳的，没有啊，主席你接受过两次访问，谢谢。我是要就事论事，就是说大家真的是就事论事，其实也不是特别要去批评吴主席或者什么，只是说就这件事情怎么样的处理会是更好的。是，那大家有不同的意见跟看法。那我觉得完全是站在这样的观点。那所有的委员在发言的时候，会不会受到一些压力？我觉得多多少少都会。会，我包括蒋万安委员，我相信他也受到压力。他嘴巴虽然说没有，我想是被关切了啦哈。就我知道有些委员其实是有被关切这样子。但是你看看我们立院党团很多委员，我们自己其实是有群组的。是。这一件事情出来之后，其实大家都是挺维州，也是挺制度。是。就是说我们在野当久，我们自己口中高喊的所谓的正义、程序正义这件事情，我觉得已经有内化到大家的心里了。所以在群组里面可以感受到是大家是一致挺维州，只是有些委员他没有接受访问，他没有出来讲话。包括当时维州他有一个书面的，就是请大家帮忙联署支持制度，每一个委员都支持制度，很好，都帮他联署，都认为说继续走全民调吧。OK， 对，那所以才会上个礼拜中常会这样的一个转折，其实大家也都错愕 ，OK， 就会觉得说，哎，好像我们立院党团这些委员的声音，好像也没有被看到这样子，所以我觉得人当局者有时候会迷啊，是，包括现在党中有一部分的思考，他是不是真的也听不进去其他的声音？因为我看现在他的反应都会有点觉得你们是因为不了解，我有点这种解，就是说不知道对，包括马前总统的发言也好，就是说，他们又特别去解释，他可能会觉得说马前总统不了解，可能觉得我们这一些不分区委员也不够了解，新竹真的很复杂，是他们真的到当地去看的才会了解。那么某一个部分我同意，就是说里面派系多么复杂，其实我们真的不了解。那我们是很单纯的觉得。因为我们要走程序正义，那这件事情如果没有一个更好的理由来说服大家，那恐怕这个就会是有伤。Okay, 因为如果真的征召下去，我也觉得恐怕这个纷乱真的一时之间。Okay,对，我们今天王委员非常语重心长啊。对啊，我们我知道你很多话都讲到三分。我们二零一八，我们是希望现在其实形势对国民党是一个比较好的形势，因为民进党执政太差，所以我们所有的委员，我们可以帮忙去助选的，我们是全力要去抢回这一些可能的席次。所以你现在也可以看到，国民党在多数的县市，大家都是力量整合完毕。然后看起来气势不错，连高雄本来陈其迈可能可以躺着的，现在也看起来不是了，皮绷紧一点。对，这个韩国瑜的气势也慢慢打上来。是。那所以各县市都有一些大家觉得乐观的气氛的时候，我们不希望新竹县变成是一个到最后变成因为这个初选机制的纷乱而变成是伤国民党的这样的情况。那这是大家最不乐见的。Okay, 我觉得包括马前总统也是这样的心。这个王委员一直讲说，这个地方的选情复杂。我记得过去有一个老师，他这个也帮国民党操过盘，他跟我讲一句话，他说选情的复杂往往源自于什么？操盘者自己心里的复杂。这句话请操盘的大哥大姐们多想想。进段 VCR。
好，回到现场哦，这个有一个新闻报道哈，说这个林维洲过去记录看一下就知道，吴敦义谈新竹县开炮，党不能提一个所有人都不支持的人，然后里面当有一些说，看看林维洲先生过去的记录，你去看一下就知道。我也不知道看哪一个，要讲清楚哪一个记录了哈。那说不是忠于国民党、忠于国家的人，新竹县长必须能够得到各方响应跟支持，党才会提名。然后 ，OK， 各位回应一下，你为什么不忠于国民党？你为什么不忠于国家？这个不忠于国家可以判刑法，这个尺度吗 ？OK， 我不知道这个听起来很严重哈。说看看你过去的记录了哈。如果说您过去有在民进党待过，我觉得这实在是非常落后的想法，非常封建又保守了哈。任何的政党都应该开放性。但是来，我讲说病毒给我们的启示，从力量之争到数量之争到什么多样性之争。这才是真正进步的源头。这个党就是说，路过经过都不要错过，什么星座都进来做，这党才会做大嘛。给我这个低拐哦，我这个不好意思，跟吴主席抬杠，老大哥了哈。你怎么回应一下？哦，这个指控跟听到金刚扣呢？哎，对啊，因为我啊，这个其实他那个内容哦，到 Google 一下，看我的那个维基百科都看得到了。是，哦，现在大家都没有秘密啊。加入过民进党，二十年前我加入过民进党。十年前退出，是后来呢有加入过第三社会党，是啊，那个也主要原因是那时候那一位创党的那个是我学弟，叫做周义成，我知道义成，哎，然后他就来拜托我说，哎，那委员，我们现在哈这个第三社会党哈没有立法委员哦，我们希望哦你如果在这个任期内可以加入我们哦，给我们打打气，年轻人哦想要啊为台湾做事。结果我真的答应了，后来加入以后也没有退出，因为后来就好像自然解散了。对，好，那个就是我的过去。是，那在七八年前我用无党籍，后来我就变无党籍了嘛，用无党籍参选新竹县议员，当选之后有就加入国民党，所以在七八年前加入国民党。那这个国民党的过程当中，有一次被停权。我想吴主席可能也有针对这一点、啊、就是那时候竞选副议长，然后我没有被党提名，但是后来我选上了，所以就当然就认为说，哎，那你这样好像违纪竞选，是，然后有被停权，啊，停权也被处罚，你知道，停权处分了嘛，就是一段时间嘛，你要接受十个月啊停权，那我们就接受处分，那也恢复党权了，就是说经过十个月你就恢复党权。是，大家要知道停权是常常发生的啦，像我们在立法院里面如果没缴钱，假动没到，如果你不去缴钱、也会被停权三个月啊。是、哦、大概会有这种状况，所以这个就是他所说的我想是啦，就是我的过去、啊、我会隐含说你这人拍到底、啊、就像很多人讲说女副总统拍到底，我对拍到底三个字我是有意见的、啊、不是大家都要最后到底嘛，一个组织都大家最后到底，这也很奇怪嘛。我要再说明的就是说，提名办法党章里面规定说你能不能参选是有一些排除条款的，是，你如果把这些定在排除条款，我当然就没话讲了，是，就是说什么样的人就不能参选 ，OK， 或是入党的时候有一些排除条款，你过去有刑法，如果没有就不能再来拿来刁难人家嘛，不能入党嘛，不能参选嘛，啊，如果是这样子的，哦，这个状况，那我就没话讲。但是不是那样的状况哈，每个人过去哦一定有缺点跟优点，是啊，你如果把缺点拿出来讲，那每个人都有缺点。哦、那所以这样的讲法我当然还是觉得委屈了、okay. 哦、那这样子的理由然后把它改变了游戏规则，改成不全民调，那我也觉得不符合比例的原则，是，因为我过去的缺点，然后说哦，因为这个全民调你会赢，所以我们把它改掉，因为 不想让你赢，因为 你有这些缺点，那你全民掉下去你会赢啊，所以我们来改成征召。所以那个华伦巴菲特不是常开玩笑说，圣人也有过去啊，罪人也可以有未来嘛，哈，谁没有一些小小奸小恶的罪呢？开开个玩笑哈。OK， 委员，我们一直对新闻的记者在跑民党中央党部了哈，那他有听到说民党就新竹县的选情了哈，他们有从民进党看国民党的一些评论了哈。OK， 我们先把这个资料先提示一下，到了2020年哈，就是下一次总统大选的那一次的立法院选举的时候。
新竹县跟台南市会从现在的立委会增加这个增加一个席次了哈。那高雄会从9个少一个变8个，屏东3个变2个了哈。台南从5个增加一个变6个，新竹县从1个变为2个了哈。OK， 在这个基础上哈 ，OK， 这个 Mina 有这样内部有这样一个看法，但不是说整个民进党哈。他说您最后会妥协，您会接受党中央支持杨文科的这个选项哈，那说未来因为两席哈，他说因为可能要跟徐新盈主席的民国党徐新伟他过去在这个新丰苦口这边选的还不错，所以要变成说要跟他做某种程度的默契协调哈，也就是说这个地方让给这个就这个地方苦口新丰这个竹北这个地方可能好让给这个徐新委员哈，那这个部分由林维洲委员您来选，他说如果您不愿意的话。哦，您不愿意接受的话，他说不排除邱靖淳自己县长退后，我来跟你酸气哭。他说大家都很难看哈，所以他们认为在一个理性的评估之后，您会接受这个选项，就说你选这一区，徐信盈选这一区，杨文科去选这个县长。他说这样也让邱靖淳在情绪上比较安抚一点啦。您同民长就隔一个山看你们这个分析吗？想太多了啦，想太多。OK， 你回应一下是。那个将来变成两席，这是大概会成为事实了。是。至于我应该要在哪一区选，如果以我现在的户籍是应该在北区。是。应该在这里，在这个竹北新丰湖口这里。我们都称它叫北区。北区是。那边叫南区了，哈，这样。好，我只问一个问题。是。我们现在在争这个啊，争取县长提名，透过制度。我们可以拿将来立委两席，然后来分配吗 ？OK， 可以这样子做吗？有点契约会选啊，是不是？欸、这个第一个有违法之嫌。收银牙灯啊，你卖酸管定哈啊，我送你一个将来给你好选的立委选区，这个违法了。违法，第一个违法是，因为党内哈公职人员哈是用选罢法的 ，OK， 好不能契约的，是这个违法，这个观感好吗？如果说我们大家讲啊，你退下来，将来给你 ，OK， 这个让给你，那个让给我 ，OK， 这个对民众的观感是好的吗？这不就是在瞧吗 ？OK， 然后将来好，我们都瞧好了，将来的国民党的优秀人才说啊，你们瞧好了，那我们呢？我们的参政权在哪里 ？OK， 哦，你们上面人瞧好了，两席立委都瞧好了，那将来有优秀的，比我更优秀的人出来。然后要参加党内初选，被你们敲掉了。哎，结果再来改游戏规则，说对不起，因为我们敲好了，所以没有全民调。不是再来一次，你刚刚讲的没错了。滑坡理论。对，这一次可以中途改游戏规则。请问明年的立委选举可以不可以中途改？当然可以改啊，这一次改啊。总统选举明年也要总统选举提名，可以不可以改中途改游戏规则？今年可以改，明年为什么不能改？是，只要透过十几位中常委，然后临时动议提出，就可以改既定的游戏规则。怎么办？是，国民党怎么办？你让这一些将来想要参与国民党、替国民党打拼、为台湾贡献的有才华的年轻人怎么办？你们的游戏规则是每个礼拜都可以改。OK， 初一十五不一样的。然后呢，不是全民调。OK。可以用桥的是国民党怎么办 ？OK， 好，王委员，这大家很关心国民党的所以内部的权力结构的问题哈。他说吴主席压力好大，国民党六都市长提名朱家军包了四都了哈，当然就侯副市长当然是。朱市长的这个副市长哦，那这个陈学圣过干过他的文化局局长，那这个卢秀委员说做过他的副党的时候的副秘书长哦，那他的这个应该是他的小舅子是不是高士博委员要在台南市参选哈、哦？您觉得吴敦义主席有这种权力的恐慌症吗？以至于做出跟大家期待的一个所谓按照常轨制度性往前推动国民党内部改革以及整个国政改革的这样一个大方向，以致有所偏差吗？您的观察有吗？我觉得倒不至于啊，就是说拿这个什么六都里面有四都是这个朱立伦这个市长的人嘛，用这个话题来讲说他们两个之间的竞合关系啊。我觉得这个可能比较媒体做文章的成分比较多，比较大。大家都知道，其实当然，朱立伦主席他
上一次就参选过总统了嘛，那他还那么年轻，所以如果说他有意再参选下一届的总统，这个大家其实一点都不意外啊。就他的政治路，如果要继续从政的话，当然会可能是会往这个方向。那吴主席，就是要参选2020，这可也不是秘密嘛。是。他自己其实，也多次让大家看到他这样的一个企图心。所以对国民党来讲，有好的人才愿意想要来角逐，然后代表国民党争取2020的大位，当然是乐观其成啊。我刚一再强调，国民党要蜕变成是一个民主的政党。所谓民主，就是每一个人在这个党，只要你对这个职务，你可能是有兴趣的，你的这个想要去参与的权利是不会任意被剥夺的，就是你可以有参与的权利。所以外界当然很喜欢现在比喻说什么两个太阳，两个太阳，刻意把这个吴主席跟这个朱立伦市长刻意这样子比，我觉得那个都是政治大家想要去炒作成分比较多。对他们个人来讲，他们想争取，我觉得都很合理。OK， 从国民党的整个党，他们愿意出来争取也都很合理，而且乐见其成啊。我们还希望也可以有更多其他的人有志想要参选2020都可以出来，是一个。一个党如果体制够好，制度够健全，就是这样子嘛，不会担心说哦，今天这个职务可能有三个人要参选，可能有五个人要参选，可能有六个人要参选，反而很热的时候，代表说大家都想要帮这个党打拼，这是一个好的指标。过去其实国民党最被诟病的是什么？叫同额竞选嘛，弄不然刚出来啊，就只要一个人出来之后，其他人就起立鼓掌通过，对对对，就退避，然后大家就鼓掌，就是完全就是很糟糕，很糟糕。对，那那个就是过去国民党给人家印象嘛，就不是民主，就是代表某一种的威权，的确还在这个党里面这样子。所以我说这一次，我们看到包括新竹县这样的情况。还有就是说，现在大家在讲朱立伦跟吴敦义主席的情况，我觉得国民党真的要回到一个，就是说建立起我们的民主机制，而且是让人家可以安心信任的一个机制，是目前国民党最需要追求的。所以我有时候真的觉得旁观者清，以像马前总统，他现在已经不是不当党主席、不当总统，他退出来，像一个平民一样看待一些事件的时候，你不觉得最近他的谈话都觉得相对是抽离之后反而更客观，看得更清楚？他民间声望是真的有回来。对，我看过的网络温度计是真的有回温。那反而我真的觉得有时候是当局者迷，包括大家看待这个吴敦义主席之前，其实为什么去年他选主席的时候，现在票冲得很高啊，非常高，这么多的党员支持他，过半更多。对对，大家就是其实对他是有寄予厚望，就是说希望以他的这个政治能力、他的智慧，是可以帮国民党这个整个是重塑国民党的形象，然后也作为一个有力的这个在野党，这个是我们大家对他的期待。那所以的确在新竹县这一件事情的初选的处理，大家就会意外，就是说以吴主席的高度跟智慧，为什么最后他会是受限于我们大家其实也不太知道，就是说民意他应该是要看得很透彻的人，但是为什么反而最后他所做出来的决定会让大家有点意外？就是说，哎。如果就你的政治判断 或任何分析，怎么反而会引起这样的纷乱？那这是吴主席自己要去回答的问题。我们大概旁人没有办法帮他回答。我们也透过明显说邀请主席啊，说在提名底定之后，能跟大家分享一下他的提名策略，以及年底选举整个国民党的抱负跟企图是什么了哈。这个委员，你会不会有这个感慨了哈？这金世杰拍了一个公益广告，说现代的人很会算计，却不会计算。哈，OK， 算计是较攀心的哈，那计算就比较开大门走大路哦。相信科学，相信民意，相信我走的制度性，终究会产生一个什么可以给下代的子孙或是党员可以享受的一个共同的福利啊哈。你有没有这个感慨？有，当然哈。第一个，我们新竹县是老实讲不是一个大县市，每一次在大选。这个县市长的时候都不会成为关注的焦点，一般都在是那个台北新北啊，或者是六都、六都对，好，甚至其他的大县。那这一次你看关注度全国第一名，但是提名过程从来不曾这么的热烈的被讨论啊，就是因为它有争议啊，是，不然不会有新闻。OK， 所以争议是事实，要改变游戏规则已经引起很大的争议了。Okay， 是。那刚刚你讲算计计算了没有错，我们可能为了要胜选然后要去瞧各方的势力，然后得到一个公约数，大概现在党中央的说法是这样，是，然后可以更确保
那个胜选。OK， 好，是为了这个目的。然后全民调只看到一面而已。我想他讲的意思是这样。不过要想一点哦，这样的付出代价值不值得 ？OK， 赢回了好，即使我相信了，赢回了新竹县，就是说原来可能全民调下去，林维洲是会输掉的。我们假设是这样， okay. 然后用桥的，用这样各方协调的，然后改游戏规则，变成赢了新竹县了。但是我们中途改游戏规则，不顾程序正义，然后让国民党让不让人信任，好，然后有滑坡的现象产生。这一些负面的代价值得吗？ Okay. 我们真的要好好考虑。委员，我们过去常讲说，没有公益的手段，就不可能产生公益的政权。因为说公益，哎呦，你公家这么恐怖，你是林义雄吗？动不动讲公益，不是。公益很简单讲，就是生活中的共同经验所产生一种利益的交集，共同经验利益交集。很简单，就跟菜市场买菜一样，哦，这个手段务必要公益，要符合一般人生活中的一个最起码的、最基本的正义感。嗯，啊，就买菜讲好五块一斤呢，啊，你若是讲偷一挂，啊，就是很简单，没有什么大道理。再多想想，公益的手段、公益的政权之间有什么联动的关系了？哈 ，OK， 这个民进党的这个秘书长，这个洪耀福同学了，哈，他说绿就酸。做掉林维洲，哦，就说好，他说这个他在评，他说诛杀降将有失厚道，就又把你抹绿了，就跟看到侯友宜就拼命把他抹绿，就对起了温内郎。我讲耀福兄，莫讲了哈，啊那恁的人恁也无在调个老的研究走国民党，啊检讨是你呢？对啊，好，这么好的人，家己捞袂掉，足奇怪，讲这位就是不符合什么菜市场的公义，你干嘛足搞？但菜市啊听起来戆嘛。啊！这这竞赛这么好，然后你家己早间去找别人，你空的嘞，你一直讲是要创啥啦？很奇怪啦！真的，我不知道打你枪，这没有意义嘛？你抹侯友宜，我听了都好笑。以前你们还要征召他选嘉义县县长嘞，对不对？那很多什么景大乡都是你们给他的，啊，这个人啊，这么傲，啊你啊你当初想要找他，足奇怪，不是这样子的哈。OK， 那当然孟凯，这洪孟凯就回呛他说：“那你们对李富有多好了哈 ？”OK， 那这 A 来 A 去，我尊重了哈。OK， 从委员的角度你怎么看？未来，就算你代表这个国民党，我认为几率还是很高了，我个人认为了，但是啊，今晚民调惊动，大家赶紧往啊，这个贵气弯的狼啊，你的脑筋里面怎么啊？这藕断丝，你怎么面对这个挑战？这个耳语，我觉得哈，我在立法院两年，哈，两年多了啦，哈，的表现哦，用行为哈才能证明哈你所做的事情的价值啦。好，不是用嘴巴来讲，我对这个党多忠贞，或是哦我怎么样啊，就是嘴巴讲哦，言语哦不如行为啦，是一百句话哦还不如一次的动作。OK， 那我在两年多在立法院为国民党所做的事，我不敢讲说功劳多大，但是苦劳一定有啦，尤其跟王玉敏啊书记长，他是我的书记长，我是他的首席副书记长。我们一起并肩作战，历经了年改，历经了前瞻最辛苦的战役了哈。不管身体上，或是论述备案，就是说备准备哈，那个对于案提案的这个内容哦，都全心的投入。我想哦，这个才是为国民党所应该做的，就是说你应该要让国民党哦重新。为人民所信任，那你们这个立委党团的这些立法委员，是不是尽心尽力，然后监督执政党，然后为人民啊提出跟执政党不同想法的这个论述，是这个就是我们的工作。Okay. 我的意思就是说，用过去两年多在立法院的表现，应该可以让国民党的支持者相信 ，OK， 我可以帮国民党。这个我补充，确立它的价值。那个文补同学，我追问一句，是国民党党主席选举的时候，你有支持吴敦义主席？那时候我记得我们那时候在党团，我们就有一个共识，说党团三长我们保持中立。你记不记得我们那时候提出来，说因为我们算是党团干部，所以我们那时候是保持中立就对了。OK， 那文补充是。对，我想这个去调一下新闻影带就知道，在立法院只要有这一种冲突的场合，谁的画面最多？林维洲应该是画面很多，就是说
过去国民党其实培养出来的男性委员比较真的是不敢打，斯文一点，对，斯文一点。那我觉得刚刚在讲说，哎，维州他过去其实带过民进党，这又如何呢？是，他也有带进来30秒钟，不好意思，好， okay, 敢冲的，敢冲的这样的气势。所以其实国民党里面几个比较资深的委员， okay, 男性委员，对维州的评价是允文允武，他们都看到他的冲劲可能比他们还大，这样子。是，所以我觉得一个政党要有包容性，就是说，如果是个人才，你是想办法要去留住他，即使有一些不同的意见看法，应该是想办法去跟他沟通， okay, 那不是反过头来批判他。OK, 对，所以我觉得这一点是党中我希望可以把持住的。维州在我们立院党团的评价，他就是个人才，是他是可以打仗的人才，可以论述。也可以要肢体冲突，他也一马不可以，所以我觉得是人才的话，党中央要看见。那我真的希望说，这个吴主席多发挥他的智慧啊，就是说这阵子多沟通。我刚刚就问维州说，党中央有没有找你？他没有再找我的。那我觉得这样就太可惜了，就是可以跟那么多其他人沟通，当事人为什么不花多一点时间找他再来多谈一谈？好，维州真的是死而无憾，不是不吉利啊。这种就是说铁哥们、铁姐妹相挺。真的是够本了，来20秒钟结论，拍水。非常的感谢哈，立院党团的所有的这些兄弟姐妹哦，挺我。那其实还是要回归一句话哈，他们挺制度的成分哦，比挺我更大，是因为这个会影响国民党的整体的被民众信任的价值啦，是还有它会产生啊每一次选举的争议 ，OK， 哦，这个是非常严重的 ，OK， 信任度还有年轻人是中生代是不是愿意进到国民党这个系统？我想建议党中央真的要慎重的处理，呼吁回归到制度面，回归到程序。OK， 好，非常谢谢两位委员宝贵的时间了哈，两位手板给林维州委员加油了哈。我的星座就是大胆做，好好去做一下了哈。OK， 这个门刚刚打开，露出一点哦门外的光线，推开门去迎接你最伟大的战役。祝福林维州委员，我是一边天空，是我家云端最前线。下个礼拜我们云端再见，拜拜。谢谢，感谢。